尼克·马朱利持续买进资料科学家的投资终极解答：存钱即致富的实证方法。大家好，欢迎来到智慧传媒的视频。在这里，我们将一同探讨一本令人振奋的书籍《持续买进》。作者尼克·马朱利以其务实的眼光，为我们呈现了一个关于金钱、储蓄、投资和债务的全新视角。我们将深入挖掘如何让金钱为你工作，如何在不同的情境下做出明智的金融决策。不再是空洞的建议，我们将了解如何根据你的实际情况来制定可行的财务计划。无论你是投资新手还是经验丰富的人士，这本书都将为你带来新的启示。我们会深入了解如何通过合理的储蓄、明智的投资以及灵活的金融策略，实现财务自由和长远目标。不要错过，因为这次将改变你对金钱的看法。好了，让我们开始吧。学会让钱为你工作。在谈论金钱问题时，存在许多错误的建议。问题不仅仅是我们关于个人理财的许多信息都依赖于不准确的数据，而且往往这些建议通常是基于牵强附会的假设。通常，这些建议会对每个人的情况做出笼统的判断，认为某些事物对每个人来说都是好的或坏的。然而，作者尼克·马朱利指出，与金融相关的决策通常取决于背景和环境。例如，信用卡债务对某些人实际上可以是一个有用的工具，而那些看似无谓的开支，比如每天买咖啡，有时可能是在浪费金钱，但在其他情况下，这些消费决策可以为充实的生活做出贡献。储蓄也是如此，你应该留下多少钱？这实际上取决于你的收入。只有在你更了解提出这些问题的人时，你才能在这些问题上做出明智的判断。这是一个简单的道理，但确实值得听取。关于这些错误的建议，问题在于他们不仅未能帮助你管理财务，通常还是令我们产生内疚、压力和焦虑的根源。因此，让我们采取不同的方法。这种方法可帮助你领悟扎根于生活中复杂的现实，而不是那些一厢情愿的想法。在赚更多钱的同时，存入更多的钱。让我们开始讨论金钱。但我们的旅程并不从华尔街或伦敦法兰克福的交易楼开始。我们的第一站是阿拉斯加南部。现在我们身处于世界上最大的温带雨林。钓鱼爱好者们非常喜欢这个地区的清澈的溪流，里面栖息着大型的鳟鱼 Dolly Varden 鳟鱼。这些太平洋的溪流在大部分时间里都缺乏足够的食物，一直到初夏装满了鱼卵的鲑鱼的到来。Dolly Varden 鳟鱼喜欢这些鲑鱼卵，接着就是鳟鱼们持续数月的觅食狂欢。但随着鲑鱼的离开，溪流又再次变成了一片食物荒漠。多年来，生物学家们都无法解释，根本就没有足够的卡路里来支持这么多的鳟鱼全年生存。可是它们却月复一月，年复一年的生存，成千上万的鱼却在那里繁衍生息。那么，它们是如何办到的呢？答案是表型可塑性 （phenotypic plasticity）， 一种物种可以根据环境适应其生理形态的能力。当食物稀缺时， Dolly Varden 鳟鱼会缩小其消化器官，并减缓新陈代谢。相比之下，当鲑鱼到来时，这些器官会加倍增大，新陈代谢速度加快。好了，那这又与金钱有什么关系呢？实际上关系很大。将你的行为适应及调整到环境中，是储蓄金钱的关键。让我们来具体分析一下。利用谷歌搜索这个问题，我应该存多少钱？你会得到15万字相关搜索，并获得非常精确的答案。一位自称专家的人士声称，你应该将收入的20%存起来。等等，还有另一个专家声称，到40岁时，你的储蓄应该是你收入的3倍。这些答案都有一个共同的假设，那就是每个人都有着相同的存钱能力。但事实并非如此。正如经济学家所指出的，储蓄的最大决定因素是收入。在美国，收入最低的20%的人通常只能存储他们所赚的1%。对于收入前20%的人来说，这个比例升高至25%。认为每个人都应该存储固定储蓄金额的想法与实证证据相悖，这表明并不是每个人都能够做到。而且事实是，很多人在这些收入单位之间上升和下降。毕竟生活并不是静止的。通常年轻时你可能会赚得更少，而年长时可能会赚得更多。但高收入者也可能会退出竞争激烈的行业，
转而从事薪酬较低的、更有意义的工作。一些工作可能会迫使你生活在昂贵的城市，而其他工作则不会。此外，还有生活中的高潮和低谷，以及他们的财务后果：婚姻、离婚、孩子、晋升、裁员、漏水的屋顶和圣诞节奖金。想要找到一条囊括如此多混乱现实的简洁规则是徒劳的。这将我们带回到我们的 Dolly Varden 鳟鱼，他们会根据食物的多少来调整卡路里的摄入量。他们的原则是什么呢？在能吃到的时候尽量多吃。而这也是一个很好的储蓄原则，在你赚更多钱时多存钱，在你赚更少钱时少存钱。了解你的财务状况，设定切实可行的储蓄目标。我们常常认为储蓄是应该和必须的，但金钱并不遵循道德规则，它是数学的。说白一点，你不能存储你没有的东西。所以，让我们忘记谷歌对你应该做什么的可疑见解，更务实地重新阐述这个问题。你在财务现在处于什么状态？你现在能存多少钱？要找出答案，你需要打开账本，仔细查看你的金钱流动。会计是一个众所周知的双面事物。一栏记录收入，另一栏记录支出。将第一栏中的所有金额相加，然后减去第二栏的数额，答案就出来了。换句话说，储蓄等于收入减去支出。第一栏很容易，就是你薪水上的数字。支出有点复杂，标准建议是跟踪你花的每一分钱。如果你尝试过，但没有做到，你不是一个人。即使是作者也无法做到。像房租或房屋贷款和每月的水电费这样的固定支出，很容易，它们变化不大。但跟踪波动的支出就更难了。因此，这里是如何简化事情的方法：确定你的固定开销，然后估算其余的费用。以购物为例，你知道你每次购物多久，通常花费多少钱，所以平均一下。假设你每周购物一次，通常花费约$100，有些时候可能接近$90。有的时候，你可能需要购买一些相对昂贵的东西，比如一瓶好的橄榄油，那时可能会接近$110。总的来说，你每个月花费约$400。现在将这个应用到你的所有开支上，你平均每次外出花费多少钱？上班前的咖啡，工作后的饮料，汽油、燃料或火车票，书籍、电影或者你爱好的花费。一旦将这些记录下来，方程式就完成了。假设税后你每月收入$4000，花费$3000用于账单和可变开支，那么你就剩下$1000，这就是你可以存下的金额。然而，你剩下的这个金额足够吗？再次强调，这取决于情况。一般的经验法则是，你需要拥有年度支出的25倍才能退休，这也是你大部分储蓄的目标。但在实际操作中，如何实现这个目标，则取决于生活方式。如果你习惯于定期出国旅行，生活在物价较高的富裕地区，可能不愿意放弃这些事物。这意味着你需要比那些没有这些需求的人存更多的钱。然而，如果这还不够怎么办？有2个答案。第一个，也是正确的答案，是直截了当的数学答案，那就是你需要增加你的收入，赚更多的钱。这是一个痛苦的领悟。可能正因如此，很多主流的金融建议将焦点放在第2个答案上，牺牲你的生活质量，以立即存更多的钱。但这是一种令人痛苦的做法。想增加你的收入吗？持续买进，坚持投资不放弃。你不能通过储蓄让自己变富的原因很简单，你很快就会发现没有太多可以削减的地方。换句话说，储蓄是有硬性限制的。那么，增加你的收入呢？增加收入也有一些限制，但还有很长的路要走。如果你每小时挣$10,000，进一步增加你的收入可能就没有太多意义了。你已经在财务上稳定了，也许你会更看重的是空闲的时间，而不是如何工作更多，赚更多的钱。同样，高收入者可能会放弃加薪，如果那些额外的钱会被征收非常高的税率。然而，在大多数情况下，对于大多数人来说，增加收入才是正确的选择。问题是如何做到呢？作者的答案就在这本书的标题中。但在我们深入探讨之前，让我们来谈谈马吧。更具体的说，是赛马。赛马界最伟大的明星之一是一个叫杰夫·赛德的人。多年来，赛德在购买马匹之前查看了各种各样的标准。
他会检查他们的血统，测量他们的鼻孔大小，或者他们排泄物的重量，甚至肌肉纤维的密度。但这些与赛马表现都没有显著的关联。所以，赛德尝试了不同的方法。他测量了马匹的心脏大小，具体来说是左心室的大小。哎呀，终于他找到了一个可靠的预测赛马成功的指标。他购买了更多左心室更大的马匹，赢得了更多比赛。有时候，一个准确的信息可以帮助我们理解复杂的系统，就像马的生物学特征与其赢得比赛的能力之间的关系，或者在波动的金融市场中增加你的收入的最佳方式。以下是沃伦·巴菲特总结的一个理论，那就是大多数股市在大多数时间里都会上涨。它有它的道理的。在20世纪，美国经历了2次世界大战、大萧条、10几次衰退、1次石油危机和1次流感大流行。但道琼斯指数衡量股票价值的指标上涨了16万。顺便说一下，这已经扣除了通货膨胀。那么要得出什么结论呢？这是作者的观点，唯一值得遵循的投资建议就是持续购买股票。经过几十年的平均计算，失去的可能性比获胜的可能性要小得多。即使像日本股市这样明显疲软市场的表现，也能验证这一理论。日本股市在1989年达到顶峰，至今仍未恢复到那个水平。如果你当时进行一次性的1000美元投资，今天你只有690美元。但如果你在1989年到2022年之间每年投资1000美元，你的33000美元投资将增长到59000美元。这并不是很高的回报，但比起任由通货膨胀侵蚀你的现金储蓄来说，要好得多了。当然，你不必只局限于单个市场。正如我们所说，大多数市场都会上涨。你真正想做的是分散投资，例如购买全球多个市场中运营的公司的指数。在这里，我们不会深入探讨如何做到这一点的技术细节，最好与你的理财顾问讨论。然而，值得记住的是，从历史上看，趋势是向上的。将你的钱投资到这个趋势中，你的收入就会增长。债务并不像它被描绘的那样简单。在世界的沙漠中，有2种开花植物，一种是1年生植物和多年生植物。1年生植物在一个季节内生长、繁殖并死亡，而多年生植物可以活上好几年。然而，生活在沙漠的1年生植物会做一些奇怪的事情。每年，它们将一部分的种子无法发芽，即使在条件非常有利于发芽的情况下也是如此。这似乎看上去没有意义。毕竟，沙漠是一个对许多物种来说极其艰难生存的严酷环境。为什么这些植物会放弃繁殖的机会呢？这归根结底是因为水，或者说缺乏水。生长的植物需要水，但沙漠中的降雨并不多。更糟糕的是，那少量的降雨也是高度不规律的。如果每颗种子同时发芽，一次干旱就可能会导致植物的全部后代死亡，从而毁掉整个谱系。因此，这是进化的策略，一些种子被留下来稍后发芽，增加了植物早期生长与罕见的雨季相吻合的机会。在金融领域，这种策略有一个名字，就是那种旨在防止未来不如预期时造成灾难性损失的策略。这被称为避险投注 （back hedging）。通常，这涉及到权衡。对于我们的1年生植物来说，保留种子意味着将领的让给竞争者。但放弃短期的领土扩张回报，并不像放弃繁殖的长期回报那样有价值。就像我们之前遇到的那些阿拉斯加的鳟鱼一样，沙漠植物也能教会我们一些有关金钱的宝贵经验。不过，它们教给我们的不是关于储蓄的，而是关于债务的。常识认为债务是不好的。无可否认，即使圣经也警告借债的是债务人的奴仆。但情况并不是那么简单。事实上，债务可能相当矛盾。以信用卡为例，我们都知道信用卡的利率非常高。一旦你开始用铲子挖，很容易陷入一个难以摆脱的深坑。这不一定是错误的，但也不是完整的画面。有趣的是，信用卡实际上对低收入者有所帮助。经济学家称之为信用卡债务之谜。想象一下，某人在支票账户中有1500美元，信用卡债务为1000美元。最好的策略是偿还债务，然后只用500美元，对吗？让我们回到我们的1年生植物。一开始，他们的行为似乎不合理，但仔细一看，不合理实际上有很多道理。
因此不一定是最佳策略。当你没有很多钱时，未来看起来相当可怕，一次干旱，一点点的坏运气，你就会面临财务上的崩溃。你的薪水无法应对紧急情况。如果你上班代步的车子坏了，你手头的现金可能都不足以修好它。这是灾难性的可怕。你还知道你的信用评分不是很好，所以很难找到贷款。所以你会怎么做呢？你会继续支付那些过高的利息，以便保留未来获得信贷的机会。你会保留一些种子。你会避免风险，确保财务上的生存。这表明债务实际上并不是好或坏，它是一种可以被使用或滥用的工具。一切都视乎具体的情况和情境。因此，真正的问题是债务是否有助于实现你的目标。你无法把所有的钱都存起来，所以要学会享受花钱的乐趣。经济学教科书中那些冷静、精于计算的理性个体只是一个神话。真实的人类是复杂的、冲动的、随波逐流的，又或者是遵循着潜意识中的隐秘逻辑，而不是理性的。这意味着我们不能真正抽象地谈论金钱，我们还必须考虑它的心理影响，以及它给予我们的感受。通常，这种感受都是痛苦的。可以从美国心理学协会得出这个结论。自2007年以来，他们每年进行一项调查，以确定美国人生活中的主要压力因素。每年排名第一的主题是什么？对，是金钱。与此同时，西北互助公司 Northwestern Mutual 在2018年进行的一项研究发现，半数以上的美国人在储蓄方面感到高度焦虑，而且这种焦虑似乎影响着每个人，无论收入如何。另一项调查发现，价值介于500万到2500万美元之间的投资者中，有20%也担心储蓄不足。是什么导致了这种围绕着储蓄压力的流行？简而言之，是内疚感。我们被大量让我们对自己产生怀疑的理财建议所影响。每日买一杯咖啡，疯狂，你简直就是在把成千上万的美元倒进下水道。新的运动鞋，如果你想要置业，那就不能买。有机花生酱，如果你想退休，你会买普通花生酱。这其中潜在的信息几乎是激发出内疚感的最佳设计。他说，你花的每一分钱都可以被节省下来。如果你真的负责任，那就是你会做的。但你无法把每一分钱都存起来，而且勉强的做到，只会让我们感到不适。例如，布鲁金斯研究所的研究人员在分析了盖洛普调查数据中的储蓄和心理健康关系时发现，因储蓄不足而产生的压力超过了储蓄的积极效应。他们的结论是，储蓄只有在能够无压力地进行时才有益。简而言之，储蓄很重要，但生活质量也很重要。那么，你如何在保护你的财务同时保持健康之间找到正确的平衡呢？作者的看法是专注于那些能够最大程度实现长期满足感的购买。思考满足感的好方法是参考美国作家丹尼尔·平克的书《驱动》（Drive）。该书探讨了人类的动机。平克认为有3件事可以让我们实现满足，那就是自主权、精通和目标。换句话说，即自主指导、提升技能以及成为超越自我的事物的一部分。这些都是用于购买决策的良好过滤器。拿那些金融专家们所忌讳的东西举例，比如你在上班前从咖啡店买的拿铁咖啡，它看起来像是一个轻浮的购买，但也许这杯拿铁能够让你在工作中表现得更好。在这种情况下，它增强了你的职业精通能力。这是一个深度满足的长期目标，这意味着花的钱花得其所。其他看起些轻浮的购买，可能在仔细检查后，其实会对你的自主感或目标感产生积极的影响。最终，金钱只是一个工具，它让你能够创造出你想要的生活。真正困难的是，不是花钱，而是弄清楚你在生活中想要什么。你关心什么？你想要避免什么？你想在这世界中传播什么样的价值观？一旦你弄清楚这些，花钱就会变得更加容易和愉快。总结，最重要的是要记住这一点：你应该存多少钱，花多少钱，投资多少钱，借多少钱。尼克·马朱利是一个现实主义者，而不是理想主义者。这就是为什么他认为这一切都取决于情境。你能存下多少钱或投资多少？债务是否有助于实现你的生活目标，还是只是一种紧急的权宜之计？花钱是否能带给你满足感？
只有当你深入探讨这些问题时，你才能找到适合你的可行的财务计划。谢谢您收看持续买进的听书视频，希望您能从中获得有益的启发，开始为自己的财务做出积极的改变。恭喜您又听完了一本书，感谢您对我们的支持和关注，请订阅智慧传媒听书频道，点赞和分享给身边的家人和朋友，激发你的思维，发现新的世界。点击通知按钮，第一时间一起体验启迪思考与智慧的力量，开启美好未来。下期节目我们将继续探索如何在人生中取得美满成功，敬请期待。